今天我给大家讲讲西风围场是怎么划分的，每个围场的名字、范围以及边界，让大家更好地了解一下这西风。事实上，西风围场最初叫西流水围场，属于盛京围场的一部分。公元1619年，清太祖努尔哈赤灭了叶赫后，划西起开元维园堡，东指吉林省徽南县，北起吉林省的伊通县，南指辽宁省的清源县英格门，封井为大围场，统称盛京围场。盛京围场共105个围，围场根据山脉、河流走向而划定的，其中河水东流的叫东流水，河水西流的叫西流水。因西风地处老哈岭西坡，且河水西流，故称西流水围场。西风境内围场共计37个，除18道背山城这2个围之外是汉名，其余的35个围都为满语。这些译名多以山川、河流、地形和物产命名。由于现在行政划分与围场有重叠之处，所以只能大体归纳一下，让大家有所了解。今天介绍一下西风境内最有名的围场之一——更恧围。更恧是满语，汉译为明亮的意思。此围包括更恧镇的谭家庐、中信，还有六安村，过去叫六马架，也有叫刘安的，还有五塘村，过去叫五塘背，包括大喇子、头塘背、四塘背、东沟等。万峪村过去叫六马沟，因围场兵营里的士兵经常到这套大沟遛马，它包括康乐、元宝、李家杆，他们统称叫六马沟。还有德余、纯银、安家沟、元宝沟、大太平沟、小太平沟、欢喜岭、王家杆等6个行政区，20多个资源屯。更恧距西丰县城较近，区域面积为7936平方千米。更恧的矿场非常丰富，有陶土、珍珠岩、石灰岩、石英、鸡肝石、煤等。按说马神庙、大营、小城子、杨家店都属于更恧镇管辖，但当时这几个村是被划分在茶户栏围里了，所以围场的区域范围和现在的乡镇管辖范围是不一致的，这也是需要我们去认真了解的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关于西风围场的相关内容我还会继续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